元帅还是不肯归顺吗？再忍一时三刻，怕是就要化为门形了。<笑>好妹妹，里面凉快得很呐，就等你进来与我一起双修了。元帅说笑了，你若放下执念，我自然会选师傅放了你，到时便可同修大道。哎，我可笑说不起。 看来那老贼得了师兄的玩意儿，果然功力大涨，连你这冬天小官都被训得服服帖帖。不过听这动静，天命人已经了，打下的金铙。好妹妹，估着这金疙瘩要等不到你师傅来开喽。这金铙是祖师爷的法宝，小小天命人，如何破得了？ 这下面是他，什么舍不得归不归的？刚刚闻到一股骚味，这味道好生亲切，忍不住敲锣迎接。师父吸你父性，饶你一命，让你在浮屠塔底清修，既不识相，小西天的极乐之境，怕是与你无缘了。 这般想救，谁又来救？为了天，舍命，敢领天命，难道就不敢尝尝极乐的滋味？到时怎么说？何须吃这苦？只要放下攻心，便能参悟妙法，试试又有何妨？ 投玄氏曹河，道祖慈悲，好汉福寿无量。
本气澄清，物内换重新。阴阳生五行，五行运一性，一性病一桃花，一行立一乾坤。天地万物皆炉鼎，唯有上品得我心。内敛承担，外敛惩罚。妙哉妙哉，世间真奇不过如此。察天地动静之机，探日月盈虚之妙，丹可成矣。好汉若有丹药之需，可随时来我这里。去了又来，可是太少了。没说错，猴子最是冥顽，倒也无妨。这金脑，休想打开！
鹅棉花使呢，拖拖拉拉的，老朱我在里面都快咽硬了。让开让开。我呸，人不人鬼不鬼的婆娘，不想想当年在天上我几时拿正眼看过他。要是这模样，毛脸毛眼，尖嘴缩腮，全长着命大。又是个哑巴，算了算了，正事要紧。这只老龟我倒有几分交情，